头跑车的个体户，说出去多丢人啊！而且他还带着2个不是亲生的拖油瓶，我一想到要给人当后妈，我就浑身难受。妈，我听人说他常年不着家，家里就一个乡下老妈子看着孩子，连顿热乎饭都吃不上。那种地方吃不饱穿不暖，我绝对不去受这个罪。思思乖，不哭不哭，妈的心肝宝贝，妈怎么舍得让你去那种地方受委屈？那贺言就是个糙汉子，哪里配得上咱们家娇滴滴的思思？可是这门亲事是爷爷当年死活定下的，如果不履行，别人会戳我们林家脊梁骨的。姐姐她从小在乡下长大，吃了10几年苦，身子骨结实，什么粗活重活都能干。那种简陋的地方，她肯定能适应的。她连猪都能喂，给人当个后妈洗洗衣服算什么？不像我，从小没吃过苦，去了只会给贺家添乱。婉星啊，你看，你妹妹从小娇生惯养，身子骨弱，还有低血糖，那种地方她真受不住。所以呢，妈的意思是，让你替思思去。妈知道这对不起你。可是这门亲事定死了，总得有人嫁过去。你从小就比思思懂事儿，能吃苦。那个贺言虽然是个2婚，还带俩华，但好歹在南方倒腾点小买卖，手里应该有几个细小钱。你嫁过去，好歹能吃顿饱饭不是？行了，有什么好委屈的？你刚被我们接回城里，吃穿用度哪样不要钱？我们把你生下来，现在又把你接回城里享福，你就得替家里分忧。贺家那边急着要人照顾孩子，这事儿就这么定了，你不嫁也得嫁。果然如此。穿越过来这3天，我早就看清了这家人的嘴脸。在他们眼里，我这个流落在外、吃了18年苦的亲生女儿，不过是个可以随时牺牲的物件罢了。这里有100块钱，你路上用。到了那边，要是实在苦，就给家里写信。好啊。18年的生育之恩，加上今天替你们的宝贝林思思跳火坑，打包成100块。行，这笔账从今天起2清。你这丫头怎么说话的？字面意思，从今往后，我是死是活，跟林家再无半点瓜葛。你们最好祈祷，以后千万别来求我。去给31岁的男人当后妈，正好。前世我白手起家创立高定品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我比谁都清楚，这个叫贺言的男人根本不是什么普通的个体户，而是未来制霸整个南方小商品和服装批发市场的初代商业巨头。我不需要什么可笑的爱情。我只需要一个不用看人脸色、没人管我的独立空间。只要稳住那2个孩子，我就能在这个百废待兴的80年代，重新支起我的裁缝台。哎呦，瞧见没？那就是林家刚从乡下接回来的亲闺女，穿的那个穷酸样。听说是林家舍不得把思思嫁给那个带2个娃的老光棍，硬逼着这个亲闺女去替嫁呢。这丫头也是个没骨气的。100块钱就把自己给卖了，哼！要我说啊，这乡下来的野丫头能嫁给个体户就算烧高香了。听说那贺言前头那个老婆就是受不了跑了的，他去能落个什么好？一辈子算毁喽！骂吧，尽情的骂吧。在这个年代，弱者的眼泪最不值钱，能堵住悠悠众口的只有绝对的实力。等我站在江城商业之巅的那一天，这群现在看不起我的人，只配在我的橱窗外流口水。吃，就知道吃！老娘蒸的白面馒头是给你们吃的吗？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命！赶紧把糊糊喝了，别饿死了，回头老板扣我工钱。我死啊！谁家不长眼的？你是谁？拿着雇主的钱，却给孩子吃馊食穿黑心棉，简直丧尽天良！哎呦，我当是谁呢？原来是替嫁过来的新太太呀！刚进门就踹门，是想给贺家立威呀？我可丑话说在前头，贺老板成天在外忙生意，这个家我说了算。你既然是来当后妈的，就别端架子，赶紧去把厨房里的脏碗洗了。你给我出来！贺老板还没同意你入门，你不配进去！呸！一个乡下丫头片子还想翻天！等晚上贺老板回来，看我不告你一状，让你连夜滚蛋！
贺总，林家那边传来消息，说换人了，原定的林思思不肯嫁。林家把刚从乡下接回来的亲生女儿林婉欣送去您家了，要不要我去敲打敲打林家？他们也太不把您放在眼里了。当年我在南方倒卖物资，被对家地痞拿刀追着砍。如果不是林家过世的老爷子拼死把我藏在运煤车里，我这条命早交代在10年前了。老爷子临终遗愿就是让我庇护林家的女儿，我贺言恩怨分明，这条命的恩，我拿一段婚姻还。至于女人，我不需要什么名门淑女，也不信任任何女人的感情。我娶林家女儿只为报恩，同时需要一个合法的贺太太当挡箭牌，省得外面那些为了利益的女人天天往我身上扑。只要这个林婉欣安分守己，好好照顾雨哥和瑶瑶，我保她一辈子荣华富贵。但如果她跟别人一样心思恶毒，贪得无厌，走吧，回别墅去会会我这位新太太。贺老板啊，你可算回来了，你可得给我们娘俩做主啊！林家送来的那个新媳妇儿简直是个活脱脱的母老虎，她一进门就踹门，不仅不干活，还把雨哥和瑶瑶吓得躲在屋里不敢出来。她甚至还骂我，我受点委屈没啥，可我心疼2个孩子呀。他人呢？在楼上摆阔太太的谱呢。你就是林婉欣。胡婶说你进门就闹事。贺老板，兼听则明，偏听则暗。在商场上叱咤风云的贺总，难道连这种辨别是非的能力都没有吗？贺宇、贺瑶，出来！哎呦，你想对孩子干什么？快把剪刀放下！别动！你疯了！老板，你快看啊！你在干什么？贺老板，你急什么？看看从你儿子衣服里掉出来的是什么东西？黑心棉，这件外套的表层是最廉价的工业化纤布，不透气，穿在孩子身上极易起静电和红疹。里面的填充物是回收的工业废弃烂棉花，不仅不能保暖，长期吸入还会导致严重的呼吸道感染。你女儿手腕上的褶子就是这件衣服抹出来的。据我所知，贺老板每个月给你80块钱伙食费，入秋前还专门托外贸市行的朋友买了10尺30块钱一指的进口细棉布和上好的新疆棉花，让你给孩子做冬衣。这件黑心棉外套的成本撑死了不到2块钱。胡婶儿，剩下的钱和那些进口细门布都去哪儿了？我没有，你血口喷人，老板，我是被冤枉的。如果我没猜错，那10尺进口细斑布现在应该已经穿在了胡首那位18岁的宝贝侄女身上了吧？小李在，贺总，去镇上叫人，告诉孙县长，有人涉嫌职务侵占、盗窃雇主财物，涉案金额巨大。是。今天的事你处理得很好，这是你的家用存折，每个月我会固定往里面打300块，除了孩子的开销，剩下的算作你的零花钱。你今天帮了孩子，我承你的情，但别指望因为这个我就会对你有什么感情。在这个家里，你只需要管好2个孩子，不要过问我的私事。我不碰你，我们只是各取所需的合作关系，听明白了吗？贺老板是个痛快人，我不图你的人，只图你的钱。那以后合作愉快。合作愉快。哥哥，好香啊！那个新来的女人在做好吃的。贺老板昨天给了我300块钱伙食费，拿人钱财与人消灾。我既然收了钱，这顿饭就是我分内的工作，吃不吃你们自己决定。不许吃！胡奶奶走的时候说过，
新来的后妈都是母老虎，会在饭里下老鼠药，把小孩毒哑了卖到大山里去。昨天她还拿剪刀剪坏了我的衣服，她肯定是个女杀手。可是我饿，昨天晚上我都没敢吃饭。瑶瑶，快吃，没毒。你真的不会打我们，不会把我们卖掉？卖你们？且不说买卖人口是重罪，就你们现在这面黄肌瘦，连2两肉都刮不下来的样子，卖到大山里，人家都嫌干不了农活。我真要卖，也得先把你们养胖点儿，才能卖个好价钱吧。你们的新衣服呢？胡婶说，小孩子长得快，穿好衣服是糟蹋东西。贺老板，早。既然拿了你的钱，我就得办事。2个孩子连件像样的衣服都没有，过几天怎么去托儿所？你看着办，去百货大楼的童装柜台，记在我的账上就行。百货大楼的成衣大都是的确良和粗糙下沿，对他们现在敏感的皮肤不好。我听说你别墅后面的库房里堆了不少你早年在南方倒卖剩下的布料残副品，库房钥匙能给我吗？你要自己做。林婉星，你一个乡下长大的，懂裁缝？略懂皮毛，不劳贺老板操心。做坏了算我的。随你，别给我惹麻烦就行。贺岩果然是初代党户，这些废料在别人手里是垃圾，在我手里就是宝贝。我见惯了商场上的那些为了利益搔首弄姿、算尽心机的女人，本以为她也只是更聪明一点的同类，但此刻她身上没有讨好，没有算计，只有一种近乎信仰般的专业与纯粹。愣着干什么？换上试试。如果有哪里不合身，我再改。谢谢。不用谢，贺老板付过钱了。走吧，去洗手吃早饭。王老师，孩子交给你了。好嘞，贺太太您慢走。贺宇，还不快给胖胖道歉！不道歉，是他先扯坏我妹妹的裙子。哎呦喂，反了天了！你那个乡下后妈呢？让他给我儿子道歉，不然我让我老公断了贺岩百货大楼的锦绣购约。妈妈，裙子破了。妈妈，这是贺瑶第一次开口叫我。宇哥，你保护了妹妹，做得很好。接下来交给我。你就是那个乡下替嫁过来的，你儿子把我儿子撞摔了，今天这事儿没完，医药费、精神损失费，拿500块来。好啊，算账是吧？我这条裙子的主料是进口博定丝绒，市价40块1尺。这圈蕾丝边是100%的苏杭双面真丝。不仅如此，这是我林婉欣纯手工高定力桥的绝版款式，从设计费到面料损耗，孙太太诚惠1200块。1200块，你抢钱啊！就这么破布条子，我看就是2块钱1米的尼龙破布。真丝燃烧的味道和形态，孙太太穿了这么多年的化纤起球衣服，恐怕确实没见过这种好东西。麻烦借用一下你们的电话，1200块的财物损坏足够立案了，我这就让百货大楼的法务律师过来。另外，听说孙主任最近在评选劳模，
他老婆在托儿所仗势欺人，我想江城日报的记者应该很感兴趣。别打电话，林太太，是我儿子不对，我赔，剩下的我明天送来，您千万别把事情闹大。道歉。快跟何瑶妹妹道歉！对不起，我不该抓你。王老师，我不希望以后在班里再听到任何关于我孩子的闲言碎语。贺家的孩子不惹事，但也绝不怕事。妈，谢谢你。港城那边的代表今晚就要到了，你现在告诉我，我今晚要穿的西装在仓库被铁钉划破了。江城所有的裁缝都说补不了这种高定版型，一群废物！你怎么来了？孩子呢？在楼下吃蛋糕，托儿所出了点小状况，我已经解决了。阿玛尼的出版羊毛混纺，版型是立体裁剪的，普通的江城裁缝只会平裁，当然不敢碰，一碰就全毁。你有办法？这件衣服价值2000块，补不了，但可以在原有的破损处进行结构重组，改成收腰的意式改良版型，化腐朽为神奇。距离你晚上的饭局还有3个小时，我能搞定。站起来，把衬衫脱了，我需要重新量你上半身的精确数据。弄疼你了。林婉星，数据还没取完，别动。腰围78，肩宽52，底子不错，是个天生的衣服架子。做你的衣服去。谁说这年代的糙汉大佬不懂风情？这不，随便撩拨一下，冰山都要融化了。普通裁缝看到这道口子只会想着怎么补，而顶级裁缝看到的是打破重组的机会。贺总，不是我不给你面子，你看看你们江城服装厂做出来的这叫什么东西？我霍某人是拿着真金白银来内地投资的，这批准备销往东南亚的改良旗袍，我强调过无数次，要修身，要摩登。你们这些师傅做出来的是什么？套在身上像个直筒水桶，肩膀这里的走线死板的像块铁皮。哼，这种货色，白送给港城的阔太太，人家都嫌土。贺总，还有2个小时我就要上飞机。既然你们江城没有能懂我要的版型的师傅，那这笔200万的外贸订单，咱们就此作罢。我去上海找人做。霍先生，您先消消气儿，咱们再改，一定按您的要求改。改？我给了你们1个星期，你们改了3次，越改越差。既然做不了，贺老板，衣服改好了。你是什么人？怎么会在贺总的办公室？贺言，你这腰线的收缝手法，还有这肩颈的立体悬坠感，这起码是英国萨文登街30年经验的老裁缝才能做出来的立体剪裁。贺总，这位是？这是我太太，林婉欣。贺太太，您既然懂立体剪裁，您看看这件旗袍，我们想要既保留东方韵味，又能体现西方女性曲线的现代旗袍，可他们做出来的根本不能看。这不是他们手艺不好，是底层逻辑错。这位师傅用的是传统的中式平裁法，把布料敷平了画线，讲究的是10字连绣。衣服是平的，靠人的身体去把衣服撑起来。这种做法做传统的宽身旗袍没问题，但霍先生要的是销往海外的摩登改良款。西方人的骨架比东方人立体，追求的是衣服本身就是立体的，用平裁法生硬的在腰间收紧，胸口不加哨道，做出来的衣服当然像个铁桶，前后不分，穿着连气都喘不上来。对对对，就是这个意思。贺太太简直是一针见血。贺太太，既然您懂，那您能改吗？我还有不到2个小时就要去机场了。给我30分钟。还有，借你们的样衣模特一用。胸口这里必须加入法式胸绳，把多余的布料吃掉，才能托起胸部分曲线。
后背的腰线不能一刀切，要沿着脊椎的生理弯曲做2道弧形分割线，肩膀的连袖剪断，做成装袖，抬高肩点，改善头肩。那个被林家嫌弃、被当成货物一样送来替嫁的女人，那个说我只要一张裁缝台的女人，她身上到底还藏着多少秘密？好了，天才，简直是天才！贺太太，不知道您有没有兴趣来港城？我愿意出高薪聘请您做我整个海外生产线的总设计师，年薪您随便开。霍先生，当着我的面挖我的太太，不太合适吧？怪我，是我太激动了。贺总好福气呀，有这样一位深藏不露的太太。这笔200万的单子我签了，以后东南亚这边的货，只要是贺太太把关的版型，我霍某人照单全收。贺老板，戏演完了，你的200万订单也保住了，你可以放开了。李婉星，你到底是什么人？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贺言。你现在应该明白，我之前说我不图你的人，只图钱，并没有跟你开玩笑。在这个商场上，漂亮女人只是附庸品，但我林婉星不是，我是能保住你200万订单，能帮你打下服装商业帝国版图的利刃。比起一个只会依附男人的娇妻，我想贺老板应该更喜欢一个势均力敌的战友，对吗？好一个势均力敌！既然战战，这批货的利润，百货大楼出3，剩下的70%全归你，这是你应得的。从今天起，江城百货大楼3层的服装部，你林婉星说了算。老板大气，看在这70%利润份上，以后贺老板所有的西装我包了。合作关系，各取所需。林婉星，你既然敢在我的地盘上点这把火，就别指望以后还能全身而退。这场名为合作的游戏，主动权早就变了。还没睡？整理一下手稿，下个月就是全省服装博览会了，我得提前备好几张王牌。这么好的设计，为什么废弃了？华而不实。这个旧稿子只顾着追求收腰效果，导致肩颈到后背的受力线彻底算错了。这是一种致命的结构缺陷。如果用高档真丝或者重工面料，只要模特做一个转身，肩背的布料就会瞬间崩裂。留在这里当反面教反，提醒自己做设计绝对不能只看表象。你怎么了？早年在南方跑车的时候，被劫匪在后背砍过一刀，每到阴雨天就会犯寒骨痛，擦点药酒就行了。我来吧。林家当初把你送过来，今天又让你难堪。只要你一句话，明天我就能让林家那个假千金身败名裂，让林家在你面前求你。你想要什么补偿？报复他们，然后呢？贺言，靠男人的权势去打脸原生家庭，那种爽感太廉价了。我不需要你替我出头，更不需要你给我遮风挡雨。我只要这一张属于我的裁缝台。总有一天，我会把那个林思思引以为傲的东西，在堂堂正正的赛场上剪得粉碎。我会让这江城所有人，甚至海外的港商、外商，都以穿上我林婉欣做的衣服为荣。这张裁缝台，我给你守着；这江城的天，我也给你撑着。你只管去赢。如果累了，回头看看，你的背后有我。那贺老板可得看好了，我林婉欣出手的局，从来都不会输。大好事儿，大好事儿啊！下个月中旬，省里要在江城办首届服装外贸博览会，你未婚夫的宏达制衣厂拿到了压轴走秀名额。只要你设计出晚礼服，帮宏达厂拿下金奖，他不仅马上娶你，还要让你当宏达厂的副厂长。太好了，妈，这简直是老天都在帮我。怎么了，思思？你愁什么？
那个乡下土包子，上次我无意中瞥见一眼，那图纸上的裙子漂亮的连我都没见过。妈，你帮我找把锤子来，我知道该拿什么作品去出赛了。肩部的吃唱一定要均匀，这里的袖衫弧度决定了整件衣服抬手时的舒适度。哎呦，我还以为她在贺家当阔太太呢，搞了半天，原来是跑到百货大楼里来当裁缝做苦工了。思思，你怎么能这么说你姐姐呢？婉欣啊，妈早就跟你说过，贺老板虽然有2个钱，但人家防女人防得紧，你非要为了那100块钱去倒贴，现在好了吧？还得自己出来踩缝纫机赚钱，养那2个没血缘的拖油瓶，真是造孽哦！既然嫁出去了，就安分守己的在家伺候男人和孩子，抛头露面的在这里给人量体裁腰，简直丢尽了我们林家的脸。林先生、林太太，我记得我走出林家大门的那天就说过，100块买断亲情，我们两清了。怎么，林家的记性是被狗吃了吗？还是说你们今天出门没刷牙，专门跑到我的地盘上来喷粪？你这个没教养的丫头！行了，伯母，跟这种底层干苦力的裁缝生什么气？平白跌了咱们思思的身份。林婉星是吧？听思思说，你以前在乡下也喜欢画点破衣裳，可惜了，山鸡就是山鸡，就算飞进城里，也只能拿个皮尺干这种下等人的活。不怕实话告诉你，思思马上就要成为我们宏达制衣厂的副厂长了。下个星期的博览会，思思作为主技师，设计出了一款绝对能轰动全省的绝世晚礼服。等我们拿下外商的几百万美金订单，宏达厂就能直接吞并整个江城的服装市场。到时候，你们这百货大楼的破专柜，就等着关门大吉吧。姐姐，这件名叫东方明珠的晚起服，可是我熬了几个通宵画出来的心血呢。只可惜你这辈子是没机会穿上这么高级的衣服了。破案了，原来他偷了我留在铁皮箱子里的那张废弃草图，而且偏偏挑了那张有着致命受力约线的残画品。是吗？那我还真是提前恭喜妹妹，祝你穿着这件东方明珠在博览会上一炮而红，死得轰轰烈烈。你敢咒我，你就是酸！你一个给人当保姆的破裁缝，凭什么用这种眼神看我？就凭他是这家百货大楼的半个主子，而你们连给他提鞋的资格都没有。贺总，赵炳，你爸上个月在我办公室求我宽限你们厂30万的货款延期，怎么，他没告诉你，你今天跑到我的地盘上来，对着我贺延明没证据的太太大呼小叫？贺总，误会，这都是误会啊！我不知道林小姐，不，我不知道贺太太竟然是这百货大楼的负责人。要是知道，借我10个胆子我也不敢啊！不许你欺负我妈，坏人！保安，贺言，你不能这样，我们可是婉欣的亲生父母，你是我们林家的女婿，你敢叫保安赶我们？亲生父母，100块钱卖掉亲生女儿的父母，把他们扔出去，顺便通知商会断绝和宏达制衣厂的一切原料供应和资金往来。我贺言的太太嫌脏的人，以后在江城不配做生意。是，贺总。林婉欣，你别得意，等到了博览会那天，等我的东方明珠拿下金奖，我一定会把今天受的屈辱1000倍100倍的还给你，你给我等着！为什么拦着我？刚才如果不是你捏了一下我的手腕，我绝不是仅仅把他们扔出去那么简单。贺言，还记得昨天晚上我在隔间跟你说的那张废稿吗？肩颈受力线算错，只要用高档面料做出来，稍微一个动作就会在台上瞬间崩裂。你是说林思思刚才拿出来炫耀的那张？没错，他偷走的就是那张致命的废稿。贺言，如果在博览会前剥夺了他的资格，林家人只会觉得我是仗势欺人，他林思思永远都会觉得自己是个被埋没的天才。要毁掉一个贪心不足的人，最好的方法就是先给他一个他根本驾驭不了的王座，让他站到最高最万众瞩目的地方，然后让他在自以为赢定了的那一刻，随着他那件破烂衣服一起跌得粉身碎骨。好，既然太太想玩一出请君入瓮，那我就陪你。博览会那天，我会准备好江城所有的记者，让他身败名裂。林副厂长，您的这件东方明珠简直太完美了，
等会儿一出场，肯定能惊艳全场。为了这件衣服，宏达厂操控了最后一点流动资金。虽然老裁缝说受力有问题，但林婉欣画的图纸怎么可能有错？当然完美，这可是我倾尽心血的设计。刚才我在前台看到了，那些外商对其他厂家的衣服都反应平平。只要我的东方明珠一出场，金奖和几百万美金的订单肯定都是我的。下一位，宏达制衣厂代表作《东方明珠》准备上场。上去走稳点儿，到了舞台最前端的定点位置，记得给我做一个极其夸张的张开双臂的转身动作，把那完美的后背曲线展示给所有外商看。听到没有？好的，林副厂长，我记住了。各位来宾，接下来向大家展示的是本次博览会备受瞩目的压轴作品，由宏达制衣厂副厂长林思思女士倾心设计的主打晚礼服《东方明珠》。林思思，你梦寐以求的高光时刻终于来了。Beautiful， 这件衣服的设计理念非常超前，这完全达到了巴黎时装周的高定水准。这种凌厉的线条处理，怎么和贺太太的风格这么像？老头子，你听见了吗？别人都夸咱们思思呢，这可是我女儿，亲女儿，她马上就要拿金奖当副厂长了。林婉欣，你就算攀上了贺妍又怎么样？你现在只能坐在台下，眼睁睁地看着我踩着你的心血戴上王冠，这几百万美银金的订单是我的了。转，快转啊！我太太亲手布下的局要开始了。Oh my God！ 这是什么垃圾质量？这就是你们中国的 Golding， 简直是一场灾难，一场国际笑话。一件晚礼服，居然连最基础的受力线都算不准，导致衣服在模特身上当场解体。这种破烂居然敢拿来做压轴展示，你们这是在侮辱我们的质量！怎么会这样？衣服怎么会破了？完了，我的金奖，我的订单，我的副厂长全完了！不，这不是真的，这不可能！是你动作太大，把衣服撑破了，是不是？你赔我的金奖，你赔我的订单！快去跟外商道歉，快关门，别让记者发新闻！这场闹剧看够了吗？这位小姐，你是什么人？现在台上发生了极其恶劣的安全事故，请不要添乱。如果不想让明天的国际报纸上出江城服装博览会女模特衣不蔽体、质量堪忧的丑闻，就给我闭嘴！你上来干什么？是你，一定是你动了手脚！林婉欣，你这个毒妇！把她拖下去，别脏了我的眼。别怕，把手放下。我是裁缝，现在你是我的模特。他想干什么？那件衣服已经彻底毁了，经纬线全断了，根本缝不起来的。是他，真的是他！贺太太要出手了。时间紧迫，我只展示一遍什么是真正的高定。没有画粉和侄子，全凭手感。这一次，我要让你们看见。转一圈。这才是艺术，这才是真正的高级定制。这件衣服我要了，不管多少钱，5万、10万，我当场签单。我们公司也要。
这种设计水平足以横扫欧洲市场。你的王座，我收回了。这江城所有的灯光加起来，都不及他此刻眼底1/1000的光芒。去，通知大队和报社记者，宏达制衣厂涉嫌极其恶劣的商业盗窃，林思思是主犯，把证据交上去，我要看到他进去。是，贺总。好戏该散场了，而你，林婉欣。贺太太，5万一件样衣，我们订1000件，我们出6万，只要贺太太您亲手把关版型。各位，我的设计不走低端量款，所有订单必须交于江城百货大楼的独家代工厂制作。第一批外贸单限量500件，价高者得。怎么回事？他们怎么来了？收网了，出去看看你的战利品吧。当然。同志，误会啊，我什么都没干。放开我！你们凭什么抓我？我是宏达厂的副厂长，我马上就要拿金奖了。林思思、赵炳，我们接到10名举报，并掌握了确凿证据，你们涉嫌商业机密盗窃、巨额商业诈骗，现在依法对你们进行拘留。证据？什么证据？你们这是诬陷！要证据是吗？同志，这就是被盗到的原始设计草条复印件，而在那张草图右下角被修改过的繁复花纹里，隐藏着我林婉欣独创的星字微雕暗记。不仅如此，这份设计稿有着极其明显的肩颈受力线错误。如果是原设计师，绝对不会把这种半成品拿来做重工晚礼服。林思思连最基本的承重结构都不懂，照猫画虎，导致衣服当场崩裂。盗窃商业机密罪，加上企图利用假设计骗取外商数百美元的诈骗未遂罪，够他在里面踩10年缝纫机了。证据确凿，带走。不，林婉欣，你是故意的，你故意把那张图纸留在那里的，对不对？你这个恶毒的贱人，你害我！是我故意的又怎样？林思思，我给过你机会的。如果你不偷那张图，你今天最多是个笑话。但你贪心不足，想踩着我爬上王座。现在，你就带着你那可笑的傲气，进去好好反省吧。贺太太，这出戏满意了吗？还差最后一点收尾工作，不过今天我累了。贺言，你干什么？放我下来！这可是在大庭广众之下。我贺言抱自己的太太，谁敢说半个不？一段关于顶级裁缝和商业霸主的传奇，正式拉开帷幕。3天后，江城下起极其阴冷的大暴雨，宏达厂被查封，赵家破产。如果嫌吵，我让小李带几个人把他们扔到江城郊区去，保证他们这辈子都不到你面前。扔了多可惜，慢慢来，才能让他们记一辈子。我亲自去解决。婉欣啊，你开门啊！妈知道错了。婉欣，我是你爸呀，你不能看着我们流落街头啊！贺老板那么有钱，你借我们10万块钱，让我们把思思捞出来吧，算爸求你了。可见我们了，你快让贺老板去疏通关系，思思不能进去啊！疏通关系，林太太，你是觉得是贺言开的，还是觉得我林婉欣有病，要花钱去救一个偷我图纸、企图毁掉我事业的人？你怎么能这么绝情？她可是你妹妹啊！我们养了你18年，你身上流着林家的血，你不能见死不救啊！又来这一套。这100块钱，我现在还给你们。当初你们用100块钱买断了18年的血缘亲情，现在这100块钱就当是我施舍给你们买个破碗，去天桥底下要饭用的。从今往后，江城再无林家。如果有谁再敢打着我林婉欣或者贺言的旗号招摇撞骗，我保证，林思思的今天就是你们的明天。都解决干净了。贺言，我饿了。好，贺太太，我给你做饭。1个月后，
贺太太，恭喜啊！第一批货在海外反响极其热烈，欧洲那边的经销商看了您的版型，全都疯了，催着我们下个月再加订1000件呢。合作共赢罢了，霍先生客气了。贺太太，请问您能解释一下您的身世吗？有知情人爆料，您其实是前不久因为诈骗进去的宏达厂副厂长林思思的亲姐姐，而且您当初嫁给贺总，其实是被林家逼迫替嫁的。有人说您是为了贺了贪图贺家的财产，利用贺总当做您事业的垫脚石，对这件事您怎么看？不许你拍我妈！把你的破相机拿开！我妈才没有贪图我们家的钱，我爸爸的钱本来就是我妈妈的。我妈是天底下最好的人，她给我们做新衣服，给我们做好吃的，她还会打跑欺负我们的坏保姆。我不允许你这个坏人污蔑我妈！小朋友，你别捣乱，你还小，根本不懂大人之间的算计。我们懂。我妈妈不是垫脚石，她是最厉害的设计师。我身上的裙子，哥哥身上的西装，还有今天所有的漂亮衣服，都是我妈妈一针一线做出来的。我妈妈是全天下最厉害、最漂亮的妈妈，谁敢说我妈妈的坏话，就是我们贺家最大的敌人。保安，这位记者朋友似乎对我们贺家的家事很感兴趣，带他去安保室，好好查查他背后的报社是哪家。是，贺总。妈妈，你别怕，宇哥保护你。妈妈不哭，摇摇呼呼。妈妈不怕，妈妈有你们，什么都不怕。我贺言这辈子在刀尖上舔血，从不信命，但我现在无比感谢林家那个可笑的替价算计，把这个世界上最好、最耀眼的女人送到了我的身边。累了吗？还好，今天这场仗打得极其漂亮。庆功宴结束了，但属于你我的庆祝才刚刚开始。走，带你去个地方。去哪儿？我们这是去哪儿，贺老板？这好像是市区百货大楼的路。大半夜的，你总不会是让我去加班踩缝纫机吧？带你去巡视你的领地。冷吗？不冷。贺言，站在这里看江城真的很美。是啊，很美。但在我眼里，这江城所有的灯火加起来，都不及你站在这万众瞩目之巅时的1/1000。看看，贺言，你疯了！百货大楼一半的绝对控股权，他在江城、南方沿海地区所有的车队、仓库、地契，甚至法定母亲一栏填上了林婉欣的名字，把身家毫无保留的全部交到了他的手里。我没疯，我从来没有像现在这一刻这么清醒过。林婉欣，你刚进贺家大门的那天，我拿300块钱打发你，我说我们只是合作关系，我不碰你，我们各取所需。事实证明，我贺言这辈子做过最蠢的生意，就是妄图用理智去衡量你。我这辈子在刀尖上舔血，背叛和算计见得太多，我从来不相信任何人。可是那个深夜，当你用那双拿惯了金剪刀的手，毫不避讳地按在我狰狞的旧伤疤上，替我推拿寒气的时候，当你在托儿所像护犊子一样把宇哥和瑶瑶护在身后的时候，当你在博览会上用一把剪刀化腐朽为神奇，将那群外商打败的时候，林婉欣，我的那道防线早就被你剪得粉碎了。你说你不需要我给你遮风挡雨，你只要一张属于你的裁缝台。婉欣，我现在想要的是这张裁缝台的主人。我不懂什么浪漫，我也不会说什么豪言话碎。这江城的半壁江山，我贺言是你的。林婉欣，规矩我破了，只有丈夫。贺言，你知道把全部身家交给一个唯利是图的女商人是什么下场吗？这江城的钱那么好赚，要是有一天我卷款跑了，
你可就一无所有了。跑，你大可以试试。你跑到天涯海角，我就算把这地皮翻过来，也会把你抓回来。然后怎样？然后我也和你一起走，让你这辈子都别想甩开我。以后只有我护着你。忙了多久了？贺太太，省商业局的表彰大会马上就要开始了，你这位江城首富还不打算放下剪刀去领奖吗？我林婉欣的男人衣服还没试完呢。80年代的狂飙猛进才刚刚拉开时代的序幕，在此后的10年里，贺岩与林婉欣彻底制霸了南方的商贸与服装帝国。贺岩的物流车队和百货网络遍布全国，而林婉欣排高定，不仅成为了国内名流贵妇的身份象征，更是成功打入欧洲时装周，在国际 T 台上见识到了极其震撼的东方立体剪裁。当年那个在弄堂里被人指指点点，用100块钱买断亲情的 T 价真千金，最终戴上了属于他的真正王冠。而那个曾经极度不信任女人、浑身是伤的初代岛叛，甘愿收敛起所有的锋芒，成为了女王王座下最坚不可摧的持剑骑士。